马路边放着一个笼子，上头石块压着纸箱，避免太阳曝晒。路过民众上前好奇看了一下，发现里头竟然关着成年猕猴。淡定坐着，看到镜头，猕猴不停瞪大眼睛，还不时东张西望，模样相当可爱。只是台东这处动物医院门口，怎么会有猕猴被关在这里？有点纳闷，我说，这猴子是饲养的吗？对啊，野生的话也不会那么好抓吧？奇怪，猴子不是保育类动物吗？民众一头雾水，以为有猴子关在笼子里被丢弃。答案揭晓，竟然是县府的猴子绝育政策。猴子大军列队现身东河登仙桥，这几年台东猕猴数量越来越多，山区常有猕猴出没，还肆无忌惮入侵民宅，让当地民众相当头疼。加上近几年常常有民众目睹母猴子带着小猴出现，县府与林管处在四年前决定展开诱捕，要帮野生猕猴进行结扎，控制族群数量。不管是公的母的，我们都抓起来进行一个结扎。那执行了五六年来，大概已经有将近400只的公猴跟母猴，我们进行结扎。这些猴子进行绝育手术，康复后被带到深山异地野放，避免猴群大量繁殖。只是兽医院还没开门，就有猴子连着笼子放门口，引起争议。林管处说会要求厂商更谨慎处理，也呼吁民众看到猴子要避免喂食，才能避免被猴群骚扰。三立新闻王浩源、夏邦明台东采访报道。